各位观众好，欢迎收看 Newsbrows 新闻播报。据日天嘞 News 报道，在美国总统特朗普定于本月中旬访问中国之前，中国外交部长王毅于4月30日与美国国务卿卢比奥举行了电话会谈。在会谈中，王毅外长指出，台湾问题事关中国核心利益，是中美关系中的最大风险因素。他强调，美国应遵守承诺，做出正确选择。此举被视为在中国总统特朗普访华前，中方对美方不要干涉台湾问题发出的警告。对此，卢比奥国务卿回应称，双方应保持沟通与协调，通过妥善处理分歧，寻求中美关系的战略稳定。据 NBC News 报道，伊朗正在利用与美国达成的停火协议，加速挖掘其隐藏的导弹和弹药。美国官员认为，伊朗此举旨在迅速重建其无人机和导弹能力，以便在唐纳德·特朗普总统决定恢复军事行动时，能在中东地区发动攻击。文章指出，关于伊朗剩余军事能力的评估，美国官员与情报机构之间存在差异。白宫和五角大楼官员，包括国防部长皮特·赫格塞斯和国务卿马可·卢比奥，坚称伊朗的军事力量已被大部分摧毁。卢比奥称其一半导弹已消失，海军和空军也不复存在。然而，美国情报显示，伊朗仍然保留了战前的大部分军事能力，包括许多弹道导弹以及半数以上的伊朗空军飞机和伊斯兰革命卫队海军力量。特朗普总统计划与国家安全团队会面，审议包括新军事行动在内的多种选择，以重新开放霍尔木兹海峡，并剥夺伊朗的核材料。自美国和以色列于2月28日开始轰炸行动以来，伊朗一直封锁霍尔木兹海峡，导致全球油价飙升。目前，结束战争的谈判似乎陷入僵局。据自由时报报道，乌克兰驻日本大使卢托维诺夫于4月28日接受路透社专访时指出，日本近期原则上解除武器出口禁令，这可能促使东京向基辅提供军事装备，以协助其抵抗俄罗斯的入侵。日本政府在4月21日修订了防卫装备移转3原则及其运用方针，取消了原先限定于救难、运输、警戒、监视、扫雷等5类用途的限制，允许出口自卫队法所定义的武器，即具备杀伤敌人或破坏物体能力的装备。卢托维诺夫大使表示，此举使我们能够进行对话，从理论上来说，这是巨大的进步。他强调，一旦乌克兰沦陷，将产生巨大的骨牌效应，并指出，从我们对安全的看法出发，印太地区和欧洲大陆密不可分。尽管改革保留了对冲突地区的出口限制，但在符合日本国家安全利益的情况下，允许例外。卢托维诺夫大使坦言，鉴于日本对乌克兰出口武器的敏感性，乌克兰将非常小心谨慎。他提出了更直接的做法，建议日本可协助乌克兰开发防空系统，以减少对稀缺的美国制造爱国者防空导弹系统的依赖。他指出，乌克兰拥有生产武器所需的一切工业能力，但需要投资和资金。日本外务省和首相官邸尚未回应卢托维诺夫的言论。此前，高市早苗首相并未明确表态将向乌克兰出口武器，但他于去年11月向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表示，支持基辅为实现公正持久和平所做的努力，并强调日本与乌克兰站在一起。
在马斯克与 OpenAI 进行的 AI 世纪诉讼中，马斯克在加州奥克兰联邦法院的庭审中做出了一个引人注目的承认。此前，马斯克以 OpenAI 背叛了开放承诺为由发起这场诉讼，但在4月28日至30日的交叉质询中，他亲口承认 SAI 部分通过蒸馏技术，利用 OpenAI 的模型来训练自家的 Grok 产品。马斯克将此行为轻描淡写地称为 AI 行业的普遍做法。然而，凤凰网指出，这一表态揭示了明显的双重标准。此前数月 ，Anthropic、OpenAI 和谷歌等美国主流 AI 实验室乃至白宫，曾严厉指责中国 AI 公司通过蒸馏进行工业级对抗性蒸馏和技术盗窃，并将其上升到国家安全威胁的高度，导致蒸馏一词被彻底污名化。如今，马斯克为自己的公司辩护为行业惯例，这无疑是对过去那些被指控的中国公司的迟到免责声明。在联合国安理会于上月30日举行的核问题讨论会上，中国再次批评日本站在拥有核武器的边缘。中方引用了高市执政时期一名高级官员去年曾表示应拥有核武器的言论，并主张日本应明确摆脱新的军国主义，坚守和平宪法和不扩散核武器条约 NPT。对此，日本反驳称中国的言论完全没有根据，极具误导性。日方进一步指出，中国自身正以不透明的方式迅速且大幅增加核武器，因此没有资格批评日本。除了上月29日不扩散核武器条约审议会议上的类似交锋外，俄罗斯和朝鲜也在本次安理会会议上批评日本正在扩大其重新武装的势头。日推力 UDVNNN 报道。以上是本期视频的所有内容，谢谢您的收看，下期视频再见。